好啊，若是论这弹琵琶，还真是无人能及你啊。今天臣妾手冷发涩，又用不惯别人的琵琶，所以此曲并不如往常，皇上别见怪。已经很好了啊，王亲。奴才在。朕记得吉林的将军进贡了玄狐皮，一条给了皇后，另一条就赐给贵妃吧。这，贵妃娘娘，皇上最疼您了。这倒是巧了，方才皇后娘娘也赏了臣妾一条玄狐皮，看来好东西注定要落在臣妾一个人手里了。皇后贤惠，自然对你甚好，只不过朕的心意比她多了一分。王亲，你将这玄狐皮送到内务府去，制成衣裳，送到咸福宫去吧。奴才遵旨。嗯，谢皇上。你们再下去吧。是。手还是这么凉啊。臣妾跟皇上在一起就不怕冷了。皇上疼贤妃是真的，疼臣妾是假的。这样的话也就你说罢了，朕偶尔才去看贤妃一次，怎么不疼你啊？听说皇上特赐御笔给贤妃提了一副匾额，贤妃这样的恩宠臣妾是指望不上了。人家延禧宫简陋，朕才赐了匾额，哪比得上你咸福宫啊。东市的华禅寺还有西市的秦德仪都是朕自己亲笔写的，为着你喜欢雅号琴音啊，朕把宋琴鸣凤还有明琴洞天仙籁都供你赏完了，还想怎么样？咸福宫是什么都有了，可就缺皇上一幅亲笔御词。皇上既然是随笔，要不然就赏臣妾和皇后娘娘一人一幅，免得我们满心羡慕。就这一样你也要争啊？皇上跟贤妃有情谊，跟臣妾难道就没情谊吗？好了，朕赏你和皇后，也许你们制成匾额挂在正殿，满意了吧？满意。皇上最贴心了。皇上，奴才已将贵妃娘娘送回宫中了。皇上对娘娘们真是格外恩典。皇上，奴才愚钝，奴才认为皇上的每幅字都是好的，可为什么还要在这么多幅当中选出最好的赏赐呢？王亲是这个意思。李煜，你怎么看？奴才愚钝，奴才以为皇上恩泽遍布六宫，延禧宫已然有一幅了，这十一幅自然是六宫同母恩泽了。算你聪明。这皇后的长春宫是进修内泽，贵妃的咸福宫是资德合家，翊坤宫呢则是翊宫晚顺。皇上曾属意贤妃娘娘入住翊坤宫，这翊宫晚顺是贤妃娘娘名讳中的翊字。嗯，景仁宫是赞德宫为。景仁宫也有。皇上，皇后曾说宫中要节省开销，不住人的宫殿就不予修复了，那这景仁宫的匾额也要挂吗？怎么，你很听皇后的话吗？奴才不敢，奴才听皇上的。皇上，皇后娘娘虽然提倡节流，但是皇上的心意皇后娘娘是不会违背的。你很机灵，也很会说话，这十一幅字做成匾额的事情交给你办了。这下去吧。